是冰沙的彩妆，然后在眼影的部分呢，我就是显示用的是银白色为主，带有一点冷灰色。那因为想说冰沙的时候它会产生一些的光泽度，所以我把它应用在眼影的上面，有点银亮的颜色。然后在嘴唇的部分，就是我带有一点粉桃红。然后我贴水钻的意思就是说，当我们冰沙都会有那种颗粒的状时候，那当时我就想到说，把它弄在就是水钻，代表它就是像冰沙的颗粒，然后带有一点粉红色。然后因为我觉得整个妆容的感觉，我想要产生比较俏丽，就是当你在吃冰沙的时候，就是代表在可爱。然后在腮红部分，我也比较粉红色系的为主，然后让它产生比较俏丽的感觉。